观众朋友，晚安。今天大家最关心的还是这个9号台风尼莎的动态。今天白天，也就是说昨天晚上到今天白天这一段时间呢，虽然说移动的速度有稍微的加快，但是还是比较慢的哦。那这个速度就牵扯到将来台风侵袭到台湾的时间点哦。先来看一看的是目前户外空气里面细悬浮微粒的状况哦，各地区一样还是在这个低量的范围之内，变化并不是很大的。那至于说今天的整体而言，温度上面最高的地方在嘉义35.2，其他地区大概差不多33度多、34度多的哦。下午有部分地区还是有下了一阵午后的局部阵雨哦，不过范围并不是很广的。那至于说现在外面的温度来看的话呢，因为午后雷阵雨的状况比昨天来的少，所以大部分的地区啦，这个温度都比昨天来的高。昨天这个西半部午后雷阵雨的范围相当的广哦，所以相对的温度就有下降。今天午后雷阵雨比较少了，温度啦就有上升的状况，不过基本上都还是热的情况的。那至于整个天气系统的状况来看，这个尼莎台风目前的位置大概差不多是在这个地方，距离台湾还有差不多890将近900公里的外海这里哦，未来呢会比较偏北，然后转向西北的方向过来。到了明天晚上的时候，就已经逐渐接近到巴士海峡东边的外海这里了。紧接着再往比较偏西的方向过来。以这个气象局的路径来看的话，礼拜六大概就很接近到花莲、台东的近海这一边哦，在礼拜六的晚上有可能就来到了沿海这里了。所以以这个路径啊，以这个速度来做预估的话，暴风圈的边缘啊，很有可能是在礼拜六的白天啊，可能是上午到中午的这一段时间，暴风圈的边缘逐渐就会接触到东半部的陆地的，紧接着穿过我们台湾，礼拜天的晚上就逐渐接近到中国大陆的华南沿海了哦。下个礼拜一这个台风离开以后呢，南边有一些水汽会被带上来，台湾的天气还是不稳定。不过目前来看，应该还不到西南气流的强度，来到西南风的强度而已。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在这里哦。当这个尼莎台风通过我们台湾往华南这边上去了以后，就要注意到这个热带性低气压会不会跟着被带上来。一旦被带上来，纵使没有进入我们台湾，这个水汽也会带进来。所以下个礼拜一台风纵使离开台湾的天气也是不稳定的哦。那另外一个5号台风诺鲁哦，未来是以来到日本南边的海面上面，也没有往日本的方向过去，至少未来这1个礼拜之内，并没有看到它往日本的方向过去的。那至于说呢，到了这个下个礼拜六、礼拜天会不会到日本呢？目前来看也没有那么快。那至于说下个礼拜六、礼拜天以后呢，这个中间时间太长了，变数会更大。只不过至少呢，一直到下个礼拜4、礼拜5，甚至下个礼拜6，这个台风大概都是在日本南边海面上这附近，也没有影响到日本。到日本的朋友是可以比较放心的。那我们在台湾当然要注意的就是这个尼莎台风了。那我们再来从卫星云图上面看一看。台风的云层在这附近越来越扎实了，所以强度在今天白天的这一段时间也是有稍微的增强。当它来到我们台湾附近的时候，还会再增强的哦。现在呢是一个中度台风，这个轻度台风，大概是在轻度台风中间的强度哦。但是呢，强度在增强，来到我们台湾的时候，它有可能就变成为一个中度台风了。大概跨越中度台风的强度呢，不会差太远的。也就是说它强也并不是很强，但是也不弱的哦，至少它是一个中度台风，还是要注意的哦。那外围的云系，明天的白天可能慢慢的就会对东半部带来一些短暂雨咯。那至于西半部，明天还是这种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的。那到了后天礼拜六的时候，当然就要看这个台风侵袭到我们台湾影响的程度有多大了。刚刚我们看到台风的路径是一条线过来了，当然未来还是有变数的，因为现在的移动速度还算慢哦。从今天早上的每小时3公里，到今天下午的时候每小时11公里，只要时速在差不多15公里以下，这个台风都还算是属于一个比较慢的台风。比较慢就代表说导引它的力量不是那么的强，那这样子路径的话，将来的变数就会比较大。虽然说距离礼拜六大概也只剩下2天的时间而已，但是这中间可能路径还是会有一点点变动，比较北边或者是比较南边一点，也有可能会比较北边。比较北边的话，可能就往东北角这边接近的哦。不过不管是北边啊，还是比较南边一点，其
侵袭到台湾的机会都是很高的。那这个外围的云层距离台湾比较远，所以当然目前下雨的外围的云层距离台湾也是蛮远的。不过明天的白天开始，慢慢的东半部就会受到它的影响了啊。整个状况来看的话，东半部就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。那西半部这边还是属于这种夏季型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咯。那礼拜六、礼拜天台风侵袭到台湾的机会，可是呢目前来看相当的高的哦。提醒大家对这个台风要随时的注意，我们民视气象也会随时为大家提供台风最新的动态的。